英俊哥，我只是想让你好好的看着我，但是我已经无法再忍耐下去了。不只是弟弟，我要你完全属于我。英俊哥，果然认错了。英俊哥怎么可能在这里？怎么又想起他？分开这么多年，他应该已经把我忘了。我长得有那么可怕吗？太伤人自尊了。居然被帅哥抱住了，害羞死了。可怕了！救我！你弄脏我的鞋子了。真痛。长得这么帅，你真的是刑警吗？当然了。可不可以留你的电话？微信也可以呀。私人的联系方式可不行哦。今天的调查就先到这里，如果想起新的信息，可以到警局来找我。就这么走了吗？是他没错，我记得那个被撞的女生向他求救过。但是那家伙好像有点变态，居然就那样无动于衷地把女神丢在那里。有点变态，到底是什么样的人呢？同学，请等一下，麻烦您配合做一下笔录。哎，林默。你这混小子，这么多年都去哪儿了？知不知道我多担心？你到底是谁啊？我认识你吗？你完蛋了，一定是我演得太假，被他看穿了，他肯定要发火了。为什么当时要问你是谁？这样不是太明显了吗？毕竟在一起那么多年，再说以英俊哥的长相，怎么说都不会是会被忘记的人吧？我好蠢啊！你到底是谁啊？我认识你吗？你有没有搞错？你不认识我？混蛋小子，亏我这么多年一直惦记着你。既然这样，我现在怀疑你和一起诈骗并肇事逃逸的案件有关，要求你回警局协助调查。哎，诈骗？什么诈骗？我完全不清楚啊，我只是路过而已。少废话！等一下，不行的，英俊哥，教授还等着我送实验数据，我还不能走。哦，英俊哥，
自掘坟墓说的就是我吧？他不是失了智，为什么一见到他脑袋就罢工了呢？态度再坚决一点，说不定就没这么麻烦。5年了，我还是没有变，还是这么喜欢他。要是像5年前离开他的时候那样，可是他那么可爱的人，永远都只能是我的哥哥。看资料上写的，你不是读的生物系，怎么又转行学表演了呢？没有，继续演啊！刚刚不是装的挺像样的？笔录我都做完了，可不可以？不行，我的问题你还没有回答，为什么突然失去联系，连我的手机号都拉黑了？我把手机弄丢了。你撒谎的时候就喜欢看脚尖，照顾你那么多年，想知道个理由过分吗？哥，别问了，我不想再说谎话。臭小子！不想说就算了，从小就是这样，真是个倔小子。我啊，被你吃得死死的，看你可怜巴巴的，让人没办法发火。哥还是和以前一样，那么好。我们就是好奇你挂在嘴上的宝贝弟弟。你们这群厚脸皮的家伙，吓到我家小孩就杀了你们！哇，长得很帅嘛，跟那个傲娇男完全不是一个风格，真的是兄弟俩吗？气死人！一个两个都长这么帅，不给我们留活路啊？喂，有没有听我说话？真是的！老大，难得你们重聚，不如带他一块儿去庆功宴嘛！求求你了，姑娘们好久都没见过小鲜肉了。不行，到那个地方还得坐地铁，我弟不能坐地铁。为什么不能坐地铁？闭嘴！管那么多干什么？我可以坐地铁，我早就不怕火车了。老大真的是命好，每个案子都办得这么顺利。还不是因为他长得帅，把证人都迷得神魂颠倒。你行你也上啊！明俊哥，我想先去下洗手间。去吧，我在门口等你。你们先去吧，我在这等着他。想不到5年不见，那孩子变化这么大，变高了，好像也变得更帅了，和小时候那个可爱的样子完全不一样。真是有种老父亲的心情啊。不过，我还是很想知道5年前他为什么突然消失。毕竟，他小时候经历过那么不幸的事情。醒醒，醒醒啊！从那以后，他就开始害怕所有跟火车相似的车。如果再被乱七八糟的事纠缠，就太可怜了。该不会是父亲再婚，把他赶出家门了吧？唉，好烦。谁让我装大度，说什么不想说就不要说的话，搞得都没办法再开口问他。但愿这5年没有我在身边，他都好好的度过了吧。什么时候开始抽烟了？对身体不好。刚开始工作的时候，感觉无聊了就会抽一根。我们走吧，他们已经快到了。不然还是叫车过去吧。你真的没事吗？如果害怕，我就抓紧你的手。如果害怕，就抓紧我的手。可是，好歹我们2个大男人。你看那2个男生，好帅呀！是情侣吗？哎，气氛好尴尬啊。明俊哥，
头痛吗？别动，让我靠一下。怎么感觉这小子性格变得不太一样了？表面上不动声色，却让人觉得强势。干杯！啦啦啦啦啦！注意你们的形象啊，好歹也是公职人员。不管这些年你都去哪儿了，能再见到你，我真的太开心了。今后无论发生什么事，都要告诉我。不要再走了，好不好？哥，你醉了，不要再喝了。怎么可能？才喝了6瓶啊！不要小瞧已经成为社会人的哥哥我。英俊哥，哥，没人吗？英俊哥，啊？宝贝儿，好像有人来了。先到先得，他是我的了。识相的快点滚！哼，骚气的家伙！长得真漂亮啊，蓝色的眼睛。你是混血吗？真让人把持不住啊！等，你干什么？滚开！搞什么？懂不懂规矩？先来后到。英俊哥，醒醒！对一个喝醉的人出手，到底谁不懂规矩？他是你的人，他呀，一看就是经常出来玩的人。你紧张什么？英俊哥，你打断别人很扫兴啊！明明是他先勾引我的，还主动让我摸他的。放手！你弄疼人家了！你这个人到底怎么回事？神经病啊！从现在开始，除了我，没人可以碰他。关你什么事啊？你是他什么人啊？你用不着知道，你用什么地方碰过他，我会把他们一个一个全都切下来。开什么玩笑？这种话精神有问题吗？像是要杀人的眼神，这家伙是疯子吗？得赶快逃走！你走开！你个神经病！真他娘的倒霉，约炮都能遇到变态。来人啊！开门！来人！你跑什么？你别过来啊！我学过功夫的。先从手开始，还是脸开始？你不要担心，我的临床实验成绩一直是 A+，不会多切你任何一块肉的。救命啊！英俊哥，我有点难
难受。但是不重要，我还能喝。我是伟大的，我在这边。成年人。很快就到了，你稍微控制一下自己，别昏过去。今天的气氛蛮不错的，还要去下一场嗨吗？开什么玩笑，要累死了。那今晚去你那儿。好呀。这是怎么回事？